黄初三，我到京都朝觐，归渡水。古人曾此水之神名叫密妃，因有感于宋玉对楚王所的神之事，于是作这篇赋。赋文云：我从京都阳出发，向东回归封地眷城，背着衣阙，越过幻园，途经通谷，登上景山。这时日已西下，困马乏，于是就在长满渡痕草的岸边歇，在伸着枝草的喂马，自己则漫步于阳，纵目眺望水波浩渺的川。于是觉精神恍惚，思绪飘散，低头时还没有看摩，一抬头却发现长的景象，只一个绝妙佳人于山岩之旁。我静着身边的夫对他：你看那个人吗？那是魔人，竟如此眼。夫回答：臣听何之神的名字叫密妃，然而现在君王所看的莫非就是他？他的形怎样？臣倒很想听听。我告诉他，他的形影翩然惊飞的鸿雁，婉约游动的蛟，容光焕发如秋日下的菊花，体态风貌如春风中的青松。他时隐时现，像青云月浮动飘忽，似回风旋雪。远而望之，明洁如朝霞中升起的旭日；近而视之，先如波间绽开的星河。他体态适中，高矮合，肩窄如靴，腰细如树，秀美的景象出白皙的皮肤，既湿之也肤粉，发髻高耸如云，长眉弯曲细长，红唇鲜润，牙齿洁白，一双善于顾盼的闪的眼睛，各面全下甜甜的酒窝。他姿态优雅妩媚，举止温文娴静，情态柔美和顺，语词得体可人。神服是其艳绝世，风骨体貌与图上画的一样。他身披明的衣，带着精美的佩玉，头戴银翡翠首饰，缀以周身闪的明珠。他脚着是有花纹的远游鞋，拖着薄雾般的裙裾，隐隐散发出幽的清香，在山边徘徊躺扬，忽然又飘然轻举，且且细，左面倚着彩毛，右面有桂，其碧音在河滩上伸出素手，采撷水边的黑色枝草。我钟情于他的舒美，决心今摇曳而安，因为没有合适的媒人去请，只能借助微波传递话语，但愿自己真诚的心意能先于别人承达。我解下玉佩向他发出邀请，可叹佳人实在美好，既明意又善言辞。他举着琼玉向我做出回答，并指着深深的水以为期待。我怀着眷眷之诚，又恐受这位神的欺骗，因有感于镇交府曾遇神被弃言之事，心中觉愁怅，犹豫和迟疑，于是敛容定神，以意自持。这时神深受感动，低回徘徊，神光时时和，忽明忽暗。他像鹤般的耸起轻盈的躯体，如将飞而未翔，又踏着充满花椒浓香的小道走过渡痕草丛，而始方气动，忽又怅然长吟，以表示深沉的思慕，声音哀婉而忧长。于是众神纷至杂沓，呼朋引伴，有的戏息于清澈的水，有的飞翔于神的小主，有的在采集明珠，
有的在抚翠鸟的羽毛，神身旁跟着鹅、黄、鹰南香二飞，他手挽汉水之神，为护瓜心的无偶而叹息，为牵牛心的独处而哀咏。时而扬起随风飘动的上衣，用长袖臂光远眺，久久住。时而又身体清洁如飞浮，飘忽游移无定。他在水波上走，袜溅起的水，莫如同尘埃。他动止没有归，向危急又向安闲，进退难以预知，向开又向回返。他双目转光，容颜焕发泽润，话未出口，却以气相如。他的体貌婀娜多姿，我看泛思。在这时风神平易收敛晚风，水神穿后止息波涛，逢一即响神鼓，蛙发出清灵的歌声。飞腾的文鱼紧卫着神的臣，众神随着叮当作响的玉一齐去，齐头并进，驾着云从容前，金泥腾跃在驾旁，水禽绕翔护卫。臣走过面的沙洲，越过南面的山冈，神转动白结的脖梗，回过清秀的眉目，朱唇微起，缓缓地陈述着往交接的纲要。只怨恨人神有别，彼此虽然都处在甚而无法如愿以偿。这竟举起袖掩面而泣，止住水沾湿衣襟，哀欢的相会就此永绝。如今一别深处的，曾以细微的柔情表达爱慕之心，只能赠以名当作为永久的记。自己虽然身处太阴，却时时怀着君王神秘忽然之去处，我为众一时消失隐去光彩而深感惆怅。于是我舍低登高，脚步虽移，心神却仍在原地。余情犬浅时想向着相会的情景和神的容貌，回首顾盼，是愁绪萦怀，满心希望神能再次出现。就故意地驾着轻舟逆而上，舟于悠长的水以至望回归，思之情却绵绵断，月月强，以致整夜心绪难平，无法入睡，身上沾满浓霜，直至天明。我的已命仆夫备马厩，踏上向东回返的道。但当手执马缰，举鞭欲策之时，却又怅然失徘徊一，无法去。曹明刚注释：宜皇初，魏文帝曹丕号，西元220-226。二京师，京城，至魏都阳。按曹植皇初三朝京师事史载文选，善注以为系。四之物，三季渡川汲水，源出陕西，东南入河南泾阳。四司水，指川密飞，相传为密西视之，死于水未神骚。我风尘云溪，求密飞之所在。五感宋玉，宋玉有高堂神二父，皆言与楚襄王对答梦遇巫山神事。六京域，京都指阳地区。七言发语词：东藩，古代天子封建诸侯，如藩篱之魏皇是因称诸侯国为藩国。魏志本传皇初三魏卷城王，卷城即今山东卷城县，在阳东，故称东藩。八一阙山名即阙山，门山水经注，依水注，习大禹书以通水，山相对，
望之。却依水其间，故谓之一阙矣。山在阳南，曹植东，故曰北。九幻园山名在今河南偃师县东南，元和郡县治道。贤祖凡十二曲，将去复骸，故曰幻园。石通古山古名华岩。杨记城南五十有大谷，旧名通谷。十一登景山，山名在今河南偃师县南。十二代通代谢代商君书农战农者代则土地荒繁疲乏。十三而乃臣皆辞游言于是就睡驾游亭睡舍至下臣总称横高伸着渡横香草的河岸。十四末四喂马四疑四马此犯指驾之马之田十周记中山在海先加千万耕田种之草一位地名集合南巩县西南的织田镇十五荣宇悠然安闲茂阳地名一座阳因多生阳树而名十六畔目光转顾畔畔一座冕旁是十七惊疑神骇为神情恍惚一变害散十八呼烟急速冒十九以而书官所书二十元以手牵引欲者夫二十一敌的敌看二十二无乃油盐莫非二十三篇鸟集飞帽此隐身未飘忽摇曳惊鸿惊飞的鸿雁二十四晚蜿蜒曲折此本颂玉神父晚游陈云翔二十五荣丰盛华华美二形容神容光焕发机体丰盈二十六飘摇动荡定回旋转二十七脚洁白光二十八破靠近着鲜明灿芙蓉一座芙蕖荷花露 LU 水清茂二十九浓花木繁盛此致人体丰腴浅细小此致人体苗条